有没有搞错？谁说底盘胶套不能更换？看完这一条视频，处理你底盘的异响只需要 4S 的一个零头。这台10几年的宾利，开起来底盘松散，加速刹车过弯的时候，底盘咯叽咯叽响。经过我们检查，是这一些摆臂烂了导致的。4S 说只能换总成，每一根全部把它换掉它。 价格在5个多 W， 现在我教你零头搞定它。这种摆臂的话，我们检查没有变形，球头没有损坏，只需要换这个胶套就可以搞定。来，你们看一下，这就是异响底盘异响的根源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胶套换掉就可以了。来，我们现在就用专用设备把这个胶套按进去。我们在压的时候呢，也一定要对住这个记号。我们现在再把这个胶套压出来。 旧的我们压出来，我们现在准备把新的压进去。看一下这一根，我们已经把胶套压回去了，它现在就跟全新的一样。其实除了这台宾利，别的很多车型都可以单独更换胶套的，只是更换这个胶套的话，利润很低，时间长，不赚钱。再来更换这个需要专用的设备，他们都想让你们换总成。里面的车还有什么问题？告诉我，让我研究一下。